Hello，欢迎来到灵魂聊天室。Hello，欢迎来到灵魂聊天室 Chit Chat，我是聊天室的主人 Andrew，我是一个阿卡西记录的疗愈师，还有阅读师。我的目的是活出真实，活出自己，活出灵魂。我同时也是一个能量观察家。好，今天聊天室要来分享，就是为什么啊？我会说这个黄金三角，就是你可以拿去检视一下，你现在拥有的工具有没有包含这三个元素？为什么这三个元素这么重要呢？就是就很简单嘛，有了，我等一下会告诉大家为什么它那么重要。然后呢，我们每一个人在这个地球啊，去体验啊、经验啊，然后因为现在是一个心灵的时代嘛，所以身心灵的课程啊，各式各样知识都爆棚嘛。对不对？那因为地球啊，它整个震动，它扬升5次元啊，所以大家都开始把自己积压在心田里的那一些淤泥都要开始清理嘛。清理了之后，你才会很轻盈啊，很轻盈之后，你就会才会真正的从你自己就感受到你到5次元了这样子。对，所以呢，这很简单啊，第一个清理，要清理才会变轻嘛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呢。这个是来协助大家来检视自己的工具包。为什么我会说工具包？其实我觉得不管是清理的工具，或是静心冥想啊，或是打拳或者是这个各式各样的啦。颂钵好啦，颂钵啊，然后什么水晶啊，这些对我而言，它都是一些工具。工具就是说来让我可以协助自己的能量体是越来越清净、越来越通透的。那你的能量体越来越清净通透，我可能有一集会来跟大家说，就是到底我们有哪一些能量身体，然后它们的特性是什么。对，那总而言之，你的能量体越来越通透，你看这个世界就没有杂质。没有杂质，你就可以越来越正确的去解读你跟世界的关系。但是我觉得跟世界的关系有点太宏大了，就讲我跟重要的人的关系。重要的人的关系就是你最常亲近的那些人啊，然后呢，还有你的直系的血脉。你直系血脉就如果你有孩子，那孩子当然是因为从你身体出来嘛，他跟你是直系的血脉，对不对？孩子，那再来上有父母。父母就是因为你是从他的身体出来的嘛，所以父母自己，然后孩子，直系的血脉。那其他的这一些就是说，比如说老公啊、男朋友啊，这一些也是很重要，因为非常常相处在一起嘛，对不对？但是他们不是直系的血脉，所以呢，如果真的很难相处，然后还有一件事情，你也确定你自己该过的关都过了，就是你不是，就是有一种是逃避功课。其实你逃避功课哦，如果你不是出阶了，我讲进阶，你一定有一个特质，就是你会自我觉察。为什么？进阶就像是出阶就有点像是你的意识是3次元。3次元的意识呢，就是他的认知只有外面的世界。立体的世界才叫真实，所以3次元它的意识是被卡在外面这一层。那4次元呢？4次元其实就在讲我们的内心咯，就在讲心。也就是说，反正就熟悉这个表吧。好。对啊，3次元就是卡在世界嘛，立体的。那4次元呢，就是讲感受、讲感觉、讲感受。所以呢，因为我们人间的考验比较丰富、比较复杂，有一个东西叫做二元对立，所以我们的心里头就会有怎么样？天使与恶魔。
大家应该常听到这个吧？天使与恶魔在内在交战，对啊，因为他们两个就是二元对立啊。所以呢，天使跟恶魔那你的声音是从恶魔还是天使？你如果会判断，你会明辨判别那个能量的品质啊，其实你就分辨出来了。对，那天使会与我们的这个灵魂啊，它的能量就是顺的，所以通常呢。如果是内在真正的天使，而不是执着的话，讲你内在的声音啊，讲的好不好听，合不合理，一回事啦。回到那个感觉，回到那个觉察，那一个能量品质是紧的、松的，还是很清晰的，还是怪怪的？你对内在的感受很清晰的时候，你很容易就判别出来了，要不要顺着这个感觉顺流的去做出你的选择。好，为什么讲到这边啊？我刚刚说到，四次元，我们目前很多人都在四次元处理他们的这一层中间层。未来会讲到潜意识啊，不过潜意识当然就是这一层啊，因为潜意识是决定你真正最后会走哪条路，因为潜意识就在身体的跟它比较紧密嘛，所以你要让你的选择做出正确的选择，是一定要去理解我们自己的潜意识发生了什么情况，对。那潜意识就是四次元，因为它确实存在，可是它在内心，它看不见摸不着，它已经是你内在的世界了，它已经是你内在的世界，所以呢，感受很重要，因为它是一个向内，它就是这一层，大概就是四次元这样子。然后我们身为人，我们有灵魂，我们一定有五次元，五次元的意识跟六次元的意识，然后呢？七次元的意识，其实七次元的意识很简单啊，就是整合。我们人一定是有五次元的意识，只是可能暂时被黑黑的这些遮蔽了，所以它暂时就是没有办法成为你主要思考的意识状态。五次元的意识是很疗愈的，因为它是充满爱的、和谐的，然后利己利他的。那六次元的意识非常有方向性，因为他们就是光嘛，光就是方向，所以六次元的意识呢是非常有方向性的，它会明辨是非对错。它明辨是非对错不是一种景的，而是它就是知道，所以它会选择正确的方向。所以呢，六次元每个人都有，就是一个方向性、正确方向、光明方向的意识。七次元的意识，对于一个人来说，就是整合后的智慧。整合，那它是整合什么？它就是用光跟爱在整合黑暗。所以呢，五次元的存有，如果你去，其实一个人的阿卡西记录啊，你去查资料，你去阿卡西记录，基本上是一种知道明白。那你丢你的指令进去，然后你去感觉这个记录给你的呼应，你就知道了。那所以呢，我在看一个人的阿卡西记录，如果这个个案他想要知道，其实你是可以从他的阿卡西记录知道，他的记录里面比较多五次元意识的资料，还是比较多六次元意识的资料。那甚至如果他是七次元意识的资料，其实全部都会记录在你的阿卡西记录。然后呢，那老灵魂是怎么回事啊？老灵魂就是他阿卡西记录一翻开来，哇，超级多人间、人世间三次元的经历，那你就知道这个人是老灵魂。那如果这人翻开来非常多五次元的意识的这个资料，你就知道啊，他可能是星际种子。那如果他很多六次元的，那你就知道哦，他应该是那个也是星际种子啊，或是光行者等等哦。好啊，五次元跟六次元，
五次元跟六次元没有谁高谁低，其实甚至连三次元都没有谁高谁低，因为对灵魂来说，它就是在体验，就是我们的意识虽然人世间很混乱，因为有二元对立，所以这个二元对立就像是这个阴阳，它这样子相生相合，非常的复杂。但是呢，就以意识层次来说，是了了分明，层层分明，每一层都有它的意义在。三次元就是在体验分离，然后有限性嘛，对不对？有限，因为资源有限。所以三次元意识才会要斗争，才会对立，才会斗争。为什么？因为资源有限，那我就必须斗争才能得到有限资源。比如说，资源就是100，资源就是100，那这100要分给谁？对不对？那像五次元不一样啊，好，我还是先一个个讲。总而言之，三次元在体验的是有限个体，我是谁等等。所以他的我觉得，我认为，我应该，我的框架是什么？我的看世界是怎么看？大概是这样子。它是一个训练一个灵魂有个体性的一个意识空间。然后呢，五次元呢，五次元就是从一个个体记起，它是爱的本体，它是爱的本身，因为大家灵魂都是很有爱、很有真诚，只要用爱共振，所有的一切是无限的。所以在五次元就没有什么100个五次元是人人每一个存在都可以有100个、500个，因为爱是无限的拥有。然后当你是去共好的时候，所有人都有100个、500个，所以他们的是无限的概念嘛。当你觉得资源无限，你当然就不会恐惧，不会害怕，没有匮乏。所以在五次元，它提供一个灵魂的体验，就是爱。那六次元呢？因为他在学习这个宇宙的知识，就是宇宙到底是怎么搭建起来的，对不对？宇宙它一定有它的规律，有它的规则，那它的法条，能量该怎么运作，因果怎么运作，当然就是这一些是六次元光的意识，他们专门在学习的。那他们学习这些要干嘛？他们学习这些宇宙，他们就会进行一种东西叫做共创。所以呢，五次元就是说它是很有爱嘛，包容，比较温柔。然后六次元是因为它要进行创造了，它不能创造出一个奇奇怪怪的东西，对吧？所以他在学这些光的知识的时候，他是非常理性，对，他很理性。再去搞懂这些知识，就是理性层面，然后扎扎实实的把光的知识搞清楚，那你进行创造的时候才会正确啊，对不对？才会正确。但是当六次元的这个存有在创造的时候，就是一种悦性、愉悦。因为六次元的这个他们的光的知识很扎实，所以他们很喜欢创造。他们创造文明也好啊，创造能量架构也好啊，就是一种悦性。那五次元跟六次元是一个灵魂在学习不同品质的知识，他们没有高低。那来三次元，其实三次元也没有所谓高低，我们会觉得三次元比较低，是因为三次元比较稠密，比较紧缩，比较限制性，比较不舒服。可是以灵魂来说，它总是这么的宽广，这么自由，这么自在。它来三次元，它是要来体验被限制，然后紧缩。那它原本灵魂就是光跟爱，所以它来三次元是要来体验恐惧。恐惧还有什么？恐惧、焦虑、哀伤。那这一些等到这个灵魂它全部都聚集了之后，它开始进行整合。那它其实每一个人啊，每一个人的灵魂一定都经历过光跟爱的学习，一定。只是你在看他阿卡西记录的时候，你会发现，这些记录
还有非常多3次元，然后4次元，就它可能卡在这个3次元跟4次元了，已经多到开始慢慢遮蔽原本的光跟爱的时候，那这个灵魂这个人会觉得很受苦，对，但是也没关系，因为总是你一定会回家，因为你在灵魂的记忆曾经有那么美好、那么光明，还有每一次他离开肉身，他都会再一次的回去体验、经历那个光跟爱的美好感受，所以他一定会想办法回家。所以常常会说回家，就是因为那个家是充满光跟爱。那不管他的阿卡西记录长得什么样子，他总是会想办法好好的为自己的行为负责任，然后去把这一些功课、关卡一层层的过，回到了光跟爱。一个灵魂啊，只要他经历过人世间3次元、4次元的考验，那4次元就是转化跟觉察嘛。所以进阶的人就不是只有3次元，他一定会经历过4次元的状态，也就是从一个个体记起自己是爱的本身，从一个分离分裂到开始回归爱的本身。所以4次元这个过渡期是你开始将你的注意力向内，向自己觉察自己的内心，清理自己，然后让自己的状态，也就是你的中间心的那一层，中间那一层心的那一层越来越通透，那你就会越来越多的体验经验，去感受到原来我们真的就是内在有很多爱跟光的那一种体验。然后你碰到人呢，你很稳定的时候，你会散发的就是那些光啊、爱的频率，被你吸引来的人啊，他在你的面前，因为受到你稳定频率的影响，他们也会展露他们比较有光跟爱的那一面，所以你跟人之间的相处，其实也是比较有爱的，比较真诚，比较共振，然后比较愉悦的。对，好，所以讲到这个呢，就是说，我们现在既然在人间呢，那你看人间外面就是有好人啊、坏人啊，有好的感受啊，然后也有负面的感受。那很明显就是我们必须要处理这一个情况嘛。好，讲到这边，我怎么会跑到这里啊？哈哈哈哈！好了，就是说。好，如果我们要清理自己的内心世界，好好的把4次元的这个功课，把它用自觉清理，然后回到光跟爱，到底要怎么样呢？你除了清理呢，清理的工具一定会有嘛？还有一个就很重要，正确的解释。你看到吗？正确的解释，为什么？为什么正确的解释这么重要啊？这个就很有趣了。很有趣是因为，看哦，这样好，这一张很小，但是应该可以。OK， 好，你看哦，我之前有提过，就是说，因为我们是人嘛，人类就是要人类就是灵魂借由这个载具，它要体验二元对立，然后这个有限啊、限制性，所以它会有不好的感受嘛。那只要呢有这一个黑色这一层，你就可以开始体验负面感受咯。这黑色这一层啊，就像是你的心有一种黑色的能量肌肉。黑色能量肌肉会产生什么呢？负面黑色的感受，所以就是恐惧啊、哀伤啊，然后焦虑这些。对，好，我们就叫这一层叫能量肌肉好了。那像这一个绿绿这边呢，绿绿这一边它就像是你的光机，你就想我们在我们的我们的心，你可以叫它心田，你也可以叫它我们的这个中间层啊。我们的中间层，它就像是一个能量肌肉，因为一切都是能量嘛。你去用能量肌肉，你就可以理解它，就是说有一些人呢，他的黑色
黑色能量肌肉很旺盛，所以他很常在用他黑色能量肌肉，所以事件一来，砰，黑色的能量肌肉就打出去，然后他就会很抱怨，然后很愤怒，或者是很焦虑，他黑色能量肌肉非常旺盛。好，那有的人呢，就是说，他的光肌群，他的光亮能量肌肉非常旺盛，所以什么事情来，他就是正面的感受，就觉得没关系，我们可以去突破，没关系，这件事情我们先坐下来好好讨论一下，然后其实我们还是有很多很棒的这个想法可以去执行的，对不对？他的光肌群非常的旺盛，暗肌群非常旺盛，就是来什么都是先怪别人再说。好，那因为我是直接是知道啊，但是我感受到就是说，如果有的人是视觉型的呢，他可能像感受型的，就是我接近这个人，如果他的暗肌群非常旺盛，我就觉得能量很硬很浊沉沉的。那如果他光肌群非常旺盛，那我就觉得这个人好轻松好自在，在他旁边是有一种舒服啊安全感这样子，就是他散发的那个，因为他很容易就在启动他的光肌群，所以你就会觉得那个能量的波浪是舒服的。好，那可能有的人在视觉上，如果他去知道这个暗肌群跟光肌群，或许他可以看。其实我觉得我感受到就是我们人很像一条一条的能量线，就像能量线包住你这样子。那如果你去看这个光肌群跟暗肌群啊，你虽然我们都有，但是你最常激活的是什么？这一条肌肉线，这条线它就会比较粗，所以当他如果看到能量的这个能量肌肉的这一圈啊，他一看可能他视觉就会觉得这人都黑黑暗暗，代表他的暗肌群很粗，他很常被激活，就长得很粗，就像我们的肌肉嘛你不是一直练肌肉，越练肌肉这个肌肉就越大嘛，因为它很常被激活啊。那如果你的暗肌群常常被激活，它长得很粗壮，那如果你的光肌群被训练的很常被活化启动，对不对？那它就会很粗大。所以呢，这也为你的人生的这个基底啊，经常产生正面感受还是负面感受，哇，你的人生大概就决定了。好，回到我们刚刚说的，有没有跑掉？无所谓啦，讲到哪儿就是哪儿。好 ，OK， 好。那总而言之呢，我们人没有我们人一开始自觉不会那么强嘛，然后我们被社会的这个体制的训练啊，然后不管是原生父母亲还是学校等等，反正大家可能一开始内在是有一些东西要清，但好消息就是你只要外面发生了一些鸟不拉几的人事物，然后勾起了你一个负面感受，其实呢这个负面的感受它怎么来，它就是准备出去了，它只要从这个基底被你感觉到啊，它就准备要出去了，因为能量就是这样，能量其实就是从下面往上最顺流的方式。等我一下。好，我有说宇宙法则能量最基础也是最重要，就是平衡跟共振。平衡是什么？平衡就是反正它来了，它被你感受到，它就出去，它就归零，它就再见，它就出去了。然后宇宙它会自动的去处理这些跑出去的能量啊。宇宙有它归零 reset 的力量啦，那我们现在可能大家制造太多的负能量，所以才会就是有一些大事件，就是因为大地之母吸收太多负能量，然后其实也是发生一些事件要来提醒我们要向内去调整自己的心田。为什么？因为共振也就是创造，共振就是说。人跟人之间都会，人跟人之间，你只要有人跟人之间其实是共创。比如说你跟这个人有一种感觉，就是你跟他没话聊，你跟他就是你在你的世界，他在他的世界，你们两个就像是两颗球，没有什么交集。
那这个当然就没有共创啦。可是你会看到一群人在一起，哇，好有兴趣哦，聊得好开心，对不对？聊得很开心，他就在共创一种，只要人有这样子，你来我往，你来我往，它就像一个无限吧，你来我往，它就在共同创造能量。所以能量它是可以被2个人的交流创造出更多的。但是呢，好的会，坏的也会。所以一群如果说几个人都在抱怨自己的，抱怨自己的同事好了，好，或者反正他们抱怨什么东西都没关系，反正就是一个抱怨能量。他们的共识就叫我要抱怨，他们也在共同创造不好的能量，抱怨的能量。对啊，那当然他创造了这个抱怨能量。就是，但其实受害者就是他自己啦，因为你发出去，你先感受到负能量，然后这负能量是你发出去，所以你就种在你的身上，所以你身上种满满的这种抱怨的能量。但是人很可怕，是因为当我们习惯了，我们习惯没有自觉、没有觉察的时候，你不会觉察到，你不会发现你在散发负能量，因为你太习惯了。所以为什么说进阶很重要一个特质，你一定会开始向内觉察自己，因为你才有办法在你要开始制造负能量的时候，你觉察到我在干什么，你才有机会让自己停下来，然后甚至去让自己转平，转变你的心境。你可以呼吸调息，让自己整个人平静下来，调整能量，然后你再出发。那你这个时候散发能量就会好很多咯。那当然你需要有自觉，你才会有这个选择权。有自觉才有选择权，没有自觉就是惯性。对呀，所以呢，好消息就是，你一旦有了不好的能量呢，被你感觉到了，宇宙走平衡嘛，它就出去啦。出去了之后会怎么样？就到第2个，你看你的负能量，那个黑色圈圈没了。可是为什么我会说正确理解很重要啊？因为呢，负面感受会来，它也会走。可是你负面的、错误的去解读这个世界，却还在哟。所以会怎么样呢？生生不息，负面的生生不息，它就会变回到这里。第3个，就是因为你负面的看待这个世界嘛，所以你很容易呢，就因为负面看待世界，很容易。那我们都有这个黑色肌群啊，你黑色肌群它就会很认真的又去产生了黑色的负面感受，所以你又回到了那个样子。对，怎么办？所以正确解释、正确理解是不是很重要啊？因为正确的解释、正确理解，其实呢，我们每一个人的灵魂都有光的意识。它从你灵魂的解释来说好了，它会正确的去描述你跟对方的课题，或是关系，或是等等。但我觉得好，先回到这哦。你如果呢开始觉察到说，哎呀，你怎么上了一个课程，一天到晚在清理能量，可是你的人生没有变好哦。清理能量，可是人生没有变好，是因为它没有提供你一个正确的解释，这个世界到底究竟是怎么运作的。那你如果没有一个更好的、更正确的方式来解答、解释你的人生怎么运作，世界怎么运作，能量怎么运作，你就是用旧的惯性去解释啊。那这个旧的惯性是错的，很容易就是在产生负面感受，你就会一直循环，清理不完，对不对？所以正确解释重不重要？你有了正确解释，你就会有很多像这些绿绿圈圈的，这些就是正确的解释。你也可以说他们是从不知道跑哪了。现在不是有一些光的课程吗之类的？他们
如果是从这个光的意识啊，对不对？就是过来的话，其实他们就是正确的来让我们理解很多事情。那你有正确的解释，然后到了你的心被你接受了，那你之后的越来越多的能量感受、光肌群都会比较容易被你去启动。这也是一个能量肌肉啊，对。然后还有，而且正确的解释会帮到你很多，是因为我们是有负面的黑肌群嘛，黑色的能量肌肉它被启动的时候，你有个负面感受，可是因为你很清楚的去知道怎么诠释这一个状况，你就会知道自己怎么了，然后你就会让这个黑色的能量不好的感受让它走。然后你去正确的去看觉察自己呀，看自己呀，然后知道自己怎么了。那其实你会说，其实这个负面的感受对你的干扰其实也不大了，它就像是一个状况。对啊，它就像是一个状况这样，因为你知道怎么处理它，它就不是个问题了，对吧？所以要有正确的解释，你才会知道怎么样去处理自己内心这些不好的感受嘛。对。那当然，正确的理解、正确描述，我会持续的在我的这个聊天室去分享。但是确实有一个情况，因为我就是想到什么我就说什么，我想到什么我就说什么，我并没有把它很 SOP、很系统化的整理，我没有，我就是想到什么我就说什么。但是你去上工作坊啊，或者你是上的课程，它如果有很系统化的帮你整理好，然后这样来龙去脉一条整理的很干净的话，对你重新建构你的大脑，如果你有这个需要，对你来说会比较学习会更顺畅，学习会更顺畅。它有帮你把来龙去脉，然后系统化整理好。通常会是从跟重要的人的关系，然后跟自己的关系等等，然后怎么 handle 情绪这样子，大概是这样啦。对，那如果说哇，有一天我分享到了一定的程度，然后有人超厉害，会把它自己变成哇系统 SOP，那我觉得很棒啊，你很厉害，你很厉害。对，所以呢，正确的解释才会让你才会让你更容易去启动你的光能量肌群啊，那对啊，清理重要是因为我们要先内在是平静的，所以要先清到你的内在感受平静，然后你更能够揭示这一些带有光的知识啊。你清了带有光的知识，那光的知识跟光能量的肌群相呼应，哇，你就很容易越来越容易产生很多内在美好的感受，然后看到很多事情，你也会用正确的方式去解释它，这样，然后默默你还是会感觉到自己有黑色的不舒服的东西跑上来，可是因为你的内在越来越光亮了，你光跟影嘛，当你的影子很多的时候，你的黑暗很多的时候，当然很恐怖很害怕，但是当你越来越有光的知识，然后呢越来越能够去启动你光能量的肌肉的时候呢，光能量肌肉对吗？光能量肌肉它启动的感受就是愉悦、轻松、开阔然后就是通透等等。你这样子有光知识，也有光能量的肌肉，有美好的感受，又有正确的方式的时候，你内在的光会越来越多吗？那你在碰到影子的功课来的时候，你就很容易，你就不会被吓跑，你就不会退缩，你不会害怕，你反而更有力量去面对。那一旦被你化解了，就化解啦，对不对？因为二元对立不是来搞死大家的，二元对立的真正目的当然是来让我们破关的。对，那我们破不了关，是因为大家解释的方法不正确，所以会一直卡在故事乱套解释就卡在中间层，这个是没办法破关的原因啦。好，然后为什么会去做什么
做什么？你去想哦，你已经把自己的能量清理了啊，清净了，然后呢，你也去理解自己，你的能量场很好你的能量场那么好，就只差一个行动，你就可以成功的种一颗很棒的能量在你身上。等你种了很多颗很棒的能量在你身上，你就会成为一个稳定散发这一个能量频率的人，这样不是很棒吗？它要种到一定的量啦，因为它种1颗还不够稳定，种2颗还不够稳定，种3颗、4颗，种到某一个程度，你会有一种感觉，你稳定，就是你自己感受，你一定好像有点热，我开个冷气好了。怎么突然变这么热？哦，OK，我刚说到哪里？center 一下 ，OK， 对。一旦其实这个也很简单啊，重复性的事情去做，对不对？你就会养成一种好习惯。那这就是跟这个能量它长到一定的程度，其实你会有长这些好的能量在你身上，一定是因为你重复的去做了正确的事情嘛。然后养成一个好习惯的时候，哇，你就自动散发那一个好频率的能量，那宇宙就会很稳定的回应你。就宇宙就是在回应你的频率嘛。如果你稳定的大部分的人是这样，一下散发这个，一下散发那个，一下散发这个，就是大部分的人的频率是很不稳的，所以他生命发生很多事情是很杂的，没有一个很清楚的脉络，是因为他散发频率本身就是杂的。那像我们在就是在训练静坐啊，然后或者禅定等等，其实都在训练将我们的注意力收摄之后，你就不会这么杂乱的去抓各式各样的东西，然后你的能量会开始慢慢的越来越能够稳定。那当你稳定的时候呢？稳定的时候有什么好处？你就成为一个稳定的能量源嘛，然后宇宙开始回应你的事情，你会发现越来越清晰。因为你再也不是杂频了，你不是杂频的时候，发生在你身上的事情，它的清晰度也会开始变高，你会越来越清楚知道自己所谓而来，所谓何来，所谓何来。哇，那这样过得很清楚清晰，然后感受又是明亮的，不是很棒吗？好，那对，最后是去做，因为去做你才会有一个完整能量长在自己的身上啊，长在自己的身上需要去做什么？很简单哦，就是它一定是来自灵魂的一种直觉嘛。这直觉带有什么品质？要么是光，要么是爱。光是什么？光就是一种豁然开朗，或是我突然知道说，我好像忘记跟谁联络，他好像是不是好像有一些事该做没做，那你赶快去跟那个人联络，可能对方一直在等你，他很焦虑，哇，你跟他联络，他就安心了，有可能是这样，工作上的事情，或者是说，就是要去某一个地方，然后你想到那地方就是有一种开阔的感觉，那个地方可能就是一个指引，或者是说，那爱呢？爱是什么？爱就是说，你可能在某一天骂了一个你很重要的人。然后呢，当你把自己清下来之后，罪恶感呢被你清掉了，你会突然罪恶感的另外一面其实就是一个爱，你会因为这个爱的感受想要去跟对方道歉，或是想要去关心对方。无论如何呢，它都是带有爱的感受的品质，或是一种好的感受的品质，或者是它是带有一种开阔辽阔的讯息。灵魂就是光跟爱，对。那你去感受一下，这个去做的这件事情是什么，或是面对自己呀，或者是我今天好像最近真的吃了太多的巧克力，然后你的身体其实已经受不了了，对不对？有可能呢。然后你把自己清一清之后，你就觉得为什么最近一直长很多痘痘？
那讯息就是因为你吃太多巧克力了，太甜了啊，你身体受不了了。你一清静下来，发现好像不要吃这么多巧克力。有没有可能？有可能啊。所以那个讯息啊，就是其实都是很多我们没有注意到的小事，可是这些没有注意到的小事却都很有能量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呢，一定要有清正做，清理正确跟去做，这样子就非常完整。好，我觉得今天就先讲到这里好了。那祝大家在地球的这一个旅程也好，考试也好，学习也好，都能找到适合自己的工具。然后适合自己的工具，如果还可以遇到惺惺相惜的好同修啊，那过关就更有趣了，对吧？OK， 好哦，好，那我们今天呢就先到这里。如果你心中升起任何的疑问，你都可以在下方留言然后呢，我会统一用视频的方式来回答你的问题哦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就到这里，一个 Happy Ending。我来看一下我的头在哪里。好，要蹲低一点。我这样站好远哦，好吧。Anyway， 好。Okay, I like happy ending because it always ending happy. 我们下回见，拜拜。